各位朋友，今天我跟大家聊一个非常重要的话题。1947年出生的屋上土著的朋友们，2026年你们79岁了。我常说，人活到这个年纪，那真是了不起。人生70古来稀，能走到今天，那是前世修来的福分。2026年是个什么年份？我告诉你们，这一年福禄寿三星会齐降人间，专门来保佑你们这些厚道的老人。你想想看，79岁的人生，从1947年到2026年，整整79年的光阴，你们见证了多少变迁？你们经历过战后的艰苦，经历过社会的巨变，一路走来，把苦日子过成了好日子。现在好了，2026年你们积累的福报要开花结果了，这不是空话，是有道理。因为老祖宗留下来的智慧告诉我们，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。你们年轻时候怎么对待别人，老了别人就怎么对待你，这不是迷信，这是人生的规律。我跟大家说，1947年的土猪人，你们的命格非常特别。猪在12生肖里面是福气的象征。为什么？因为猪不争不抢，踏踏实实，该吃就吃，该睡就睡，没有那么多心眼。但是你别以为猪傻，猪其实很聪明，只是不显摆而已。而你们是屋上土命，土在五行中居中央，承载万物。屋上的土，那是经过人工搬运到高处，不是自然形成。这就代表你们这个命格的人，一生都在往高处走，但又很稳重。屋上的土不怕水淹，因为它在高处，但也不能太干，太干了就会开裂。这就是命理的奥妙。我研究易经几十年，发现一个规律，人生就像爬山，年轻的时候我们拼命往上爬，到了山顶才发现，原来下山的风景更美。你们这一生可以分为3个阶段。年轻的时候，从1947年到1967年，这20年是打基础的时期。这个阶段很辛苦，要念书，要工作，要成家，什么都要靠自己。但也正是这个阶段的努力，为后来的发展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中年阶段，从1968年到1997年，这30年是事业耕耘期。这个阶段是人生最忙碌的时候，上有老下有小，工作压力大，家庭负担重。但是你们土猪的人有特点，就是能吃苦，能坚持。别人放弃了，你还在坚持；别人偷懒了，你还在努力。所以到了这个阶段的后期，事业稳定了，孩子也长大了，家庭也和睦了。到了晚年，从1998年到现在，特别是2026年之后，就是收获季节了。你前面种的种子，现在开花结果了，子女成才了，能够孝顺你，财富积累了，够你养老用。身体虽然老了，但是因为心态好，所以还算硬朗。这就是你们屋上土著人的命运轨迹。现在我跟大家说，2026年福禄寿三星齐降，你们要好好把握。先说福星高照，福星代表什么？代表家庭和睦，代表儿孙满堂，代表天伦之乐。79岁的人最大的福气是什么？不是有多少钱，而是儿女孝顺，孙子乖巧，家人和和气气。2026年1947年出生的朋友们，你们会发现家里的气氛特别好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你年轻时候对孩子的教育，现在显现出效果了。我常讲，家道的传承不是教出来的，是做出来的。你怎么对待你的父母，你的孩子就学会怎么对待你。1947年的这批人，大多数都是孝顺父母的，所以现在轮到你们享福了，子女自然也孝顺。2026年，
你会发现孩子们会更频繁的回家看你，会主动问你需要什么，会带着孙子来陪你过年。过节的时候，家里热热闹闹，这就是福气。而且不只是自己的孩子，连邻居朋友都会羡慕你的家庭，说你教子有方，享清福了。再说禄星临门，禄星代表什么？代表财富，但不是那种暴富，而是细水长流的财运。79岁的人不需要大富大贵，需要的是生活无忧，手里有钱，不用伸手向人要。2026年的财运对于1947年的朋友来说是非常稳定的。这个财运从哪里来？第一，你有退休金，这是年轻时候工作换来的。第二，你可能有些积蓄或者有房产，这些都是财富。第三，子女会给你赡养费，这不是义务，而是孝心。把这3项加起来，你会发现虽然不能大手大脚的花，但是够用，而且还有余。我要特别强调一点，土命的人有特点，就是不喜欢投机，这是好事。特别是到了晚年，千万不要去搞什么高风险的投资，什么股票、什么投资项目都不要碰，你就老老实实把钱存在银行，或者买些国债，稳稳当当的够用就好。记住，到了这个年纪，保本比赚钱重要。第3颗星，寿星。寿星代表健康长寿。79岁已经不年轻了，但是2026年你的健康状况会比前几年好。为什么？因为心情好，心情好身体就好。我研究《黄帝内经》和《易经》几十年了，发现一个道理，人的健康7分靠心态，3分靠医药。你看那些长寿的老人，不是因为吃了什么灵丹妙药，而是因为心态平和，知足常乐。2026年福星和禄星都照着你，家庭和睦，钱财不缺，你的心情能不好吗？心情一好，气血就顺了，气血一顺，小毛病自然就少了。当然我不是说你就可以不注意身体了，79岁的身体该保养还是要保养，定期体检，按时吃药，注意饮食，适当运动，这些都要做。但是最重要的还是保持一个好心态，不要整天想着自己老了病了，要想着自己还能享福，还能看到子孙成长。这就是寿星的护佑，3星汇聚，这在天文历法上也是有说法。2026年是丙午年，按照干支的关系，丙午年的火气对丁亥年出生的人是有帮扶作用。火生土吗？土命的人遇到火年，就像植物遇到阳光会生长得更好。这不是迷信，是我们老祖宗观察天象，总结规律得出来的智慧。易经讲天人合一，就是说天时地利人和要配合。2026年对于1947年的朋友来说，就是天时到了。你前面几十年积累的人和，现在借着这个天时开花结果了。所以我说2026年是个好年份，是你们享福的开始。福禄寿3星照着你，但是自己也要努力。就像我常说的，3分天注定，7分靠打拼。晚年要过得好，有5个方面必须要注意。第一个，身体健康，这是基础。没有健康，什么都是空的。79岁的身体不能跟年轻人比了，该认老就要认老，但是认老不是放弃，而是更加珍惜。每天早上起来能够自己穿衣服，能够自己刷牙洗脸，这就是福气。身体的保养要从日常做起，起居要有规律，早睡早起，不要熬夜，饮食要清淡，少油少盐少糖，多吃蔬菜水果，运动要适度，不要剧烈运动，但也不要整天坐着不动。我建议老年朋友每天可以打打太极拳，散散步，或者在院子里种种花草。
这些都是很好的运动。定期体检很重要，不要怕花钱，也不要怕麻烦。身体有什么小毛病，早发现早治疗，不要拖。很多老人讳疾忌医，小病拖成大病，这是最智慧的做法。该吃的药要按时吃，该看的医生要定期看，这是对自己负责，也是对家人负责。第二个，心态平和。我发现很多老人到了这个年纪，脾气反而变大了，动不动就生气，看什么都不顺眼，这样不好，伤身体也伤感情。人老了，要学会放下，放下年轻时候的恩怨，放下子女的事情，放下钱财的执着。放下不是不管，而是不执着。子女有子女的生活，他们的事情让他们自己做主，钱财够用就好，不要整天想着留多少给后代。我常讲易经里的中庸之道，就是凡事不要太过，也不要急，高兴的时候不要得意忘形，难过的时候不要悲观绝望，保持一个平常心，看淡世间的得失，这样心情就平和了。心情一平和，看什么都顺眼，跟谁都能和睦相处。培养一些兴趣爱好很重要。有的老人喜欢写毛笔字，有的喜欢画国画，有的喜欢听戏，有的喜欢下棋。这些爱好不仅能打发时间，更重要的是能让你的精神有寄托。人老了，最怕的是无聊，一无聊就胡思乱想，一胡思乱想就容易出问题。第三个，家庭和睦。这个我前面讲过一些，这里再强调一下，家庭和睦不是单方面的，需要每个人的努力。作为长辈，你要有长辈的样子，不要倚老卖老，也不要过分干涉子女的生活。跟子女相处要把握一个度，他们孝顺你，你要感恩；他们忙碌没时间陪你，你要理解，不要整天抱怨孩子不来看你。要想想他们工作也辛苦，也有自己的压力，能来看你的时候，你高高兴兴的接待；来不了的时候，你自己也能过得很好，这样子女才不会有负担，才会更愿意亲近你。隔代教育是个很微妙的事情，孙子辈的教育主要还是父母的责任，你作为祖辈可以帮忙带，但不要越俎代庖。孩子的父母要立什么规矩，你要支持，不要当着孙子的面拆台。同时你也可以把自己的人生智慧传递给孙辈，讲讲故事，教教做人的道理，这是你的价值所在。夫妻之间的相处，到了这个年纪更要珍惜，能够相伴几十年，那是缘分。不要为了小事争吵，要互相体谅，互相照顾，老伴老来作伴，这是最真实的写照。第四个，经济无忧。钱不是万能的，但没有钱是万万不能。到了79岁，要对自己的财务状况有清醒的认识。退休金是主要的收入来源，要规划好怎么用。一般来说，退休金要分几块：日常生活开销、医疗储备金、人情往来的钱、给子女孙辈的红包钱，每一块都要有预算，不能糊里糊涂的花。如果有积蓄，要合理保管。我建议老年人大部分钱要存在安全的地方，比如银行定期存款或者国债，小部分钱可以活期用来日常开销，千万不要把所有的钱都给子女保管，也不要投资高风险的项目。记住，保本比增值重要。量入为出是老年人必须遵守的原则，不要为了面子打肿脸充胖子，也不要过分节俭苦了自己。该花的钱要花，该省的钱要省，找到一个平衡点。第五个，精神富足。人活着不能只有物质，还要有精神的追求。到了这个年纪，更要注重精神生活，学习传统文化是很好的精神滋养。易经
论语、道德经，听听国学讲座，这些都能让你的精神世界更加丰富。你会发现古人的智慧到今天还是适用，而且越老越能体会其中的深意，参与社区活动，保持社交联系。不要把自己封闭在家里，要走出去跟老邻居聊聊天，参加社区组织的活动。人是社会性动物，需要交流和互动。有了社交，生活就不会单调。如果身体允许，还可以做些志愿服务，比如在社区做义工，给年轻人讲过去的故事，传递一些人生经验。这样不仅能帮助别人，也能体现自己的价值，让你觉得自己还有用，这种感觉很重要。有些老人还会写回忆录，把自己一生的经历记录下来，留给后代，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事情，既是对自己人生的总结，也是给子孙的财富。当你的孙辈看到你写的这些文字，会更加了解你，更加尊重你。我讲《易经》讲了这么多年，一个核心的观念就是积善之家必有余庆。你年轻时候种什么因，老了就得什么果，这不是迷信，是人生的规律。1947年出生的这批人，大多数都是很厚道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命格如此，屋上土著的人天生就不会做坏事，不会投机取巧。他们对待父母孝顺，对待子女用心，对待朋友真诚。这种做人的态度就是在种善因。在教育子女方面，土著的人有个特点，就是宽严并济，该严的时候严，该宽的时候宽。他们不会溺爱孩子，让孩子要什么给什么，也不会过分苛刻，让孩子感受不到温暖。他们更注重的是品德教育，教孩子怎么做人，而不是只关心孩子的成绩。身教重于言教，这是很重要。你整天跟孩子说要孝顺父母，但是你自己不孝顺你的父母，孩子会学谁？肯定学你做的，不是学你说的。1947年的这批人，他们对待自己父母的态度，就是在给子女做榜样。他们年轻的时候条件不好，但是再苦再累也要赡养父母。逢年过节给父母买点东西，平时有好吃的先想着父母，父母生病了尽心尽力照顾。这些行为孩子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等到他们老了，孩子自然就知道该怎么做了。培养子女独立自主的能力也很重要。有些老人太溺爱孩子，什么都给孩子包办，结果孩子长大了没有能力，老了还要靠父母，这样的孩子怎么可能孝顺？他自己都照顾不好，哪有能力照顾父母？土著的人在这方面做得比较好，他们会让孩子从小学会独立，该孩子自己做的事情不会代劳，该孩子承担的责任不会包揽。所以他们的孩子长大后，大多数都是有能力有担当的人，这样的孩子自然也懂得孝顺。到了2026年，这些善因开始结果了，你会发现子女对你的态度特别好，不是敷衍，而是真心的关心。他们会主动问你需要什么，会定期给你生活费，会经常带着孙子来看你。逢年过节的时候，他们会提前安排好陪你过节。你生病的时候，他们会放下工作来照顾你。这种孝顺不是表面功夫，而是发自内心。物质上的赡养是一方面，精神上的陪伴更重要。他们会听你讲过去的故事，会跟你聊聊家常，会尊重你的意见。这种感觉是金钱买不来的。孙辈的教育中，你的智慧也会得到传承。孙子会缠着你讲故事，会问你各种问题，会从你这里学到很多书本上学不到的东西。这种天伦之乐是晚年最大的幸福。三代同堂，其乐融融，这不是梦想，而是2026年你能享受到的现实。当你看着满堂儿孙
看着他们和和美美，你会觉得这辈子值了。这就是种善因得善果的最好证明。但是我要提醒一点，享受子女的孝顺，不等于可以倚老卖老。你要继续做一个智慧的长者，而不是颐指气使的老顽固。子女孝顺你，你要感恩，要珍惜，不要认为是理所当然。你要用你的智慧继续为这个家族做贡献，而不是成为负担。怎么做智慧的长者？就是提供建议，但不强加意见。子女遇到问题来咨询你，你可以根据你的人生经验给出建议，但最后的决定要让他们自己做。你不能因为他们不听你的就生气就埋怨。要记住，时代不同了，他们有他们的活法，做家族的精神导师，而不是管理者。你不需要管理家族的具体事务，但你可以用你的人生智慧为家族树立价值观，传承好的家风。这才是一个长者应该做的事情。养老的方式有很多种，每个人的情况不一样，要选择适合自己。居家养老是最传统的方式，也是大多数老人的选择。在自己熟悉的环境里，有子女照顾，有邻居陪伴，这是最舒适。但是居家养老也有要求，就是子女要有时间和能力照顾你。如果子女工作太忙，或者不在同一个城市，居家养老就比较困难。社区养老是个不错的选择，既保持了独立性，又有专业的照护。你可以住在自己家里，需要的时候可以去社区的日间照料中心，有专业的人员提供服务。这种方式比较灵活，适合身体还算硬朗的老人。养老院也不是不能考虑，特别是那些设施好、服务专业的养老机构。有些老人觉得去养老院是被子女抛弃，这个观念要改一改。如果养老院的条件好，有专业的医疗护理，有丰富的活动，有同龄人的陪伴，其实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关键是要选对地方，要找那种正规、有口碑的养老机构。还有一种新的养老方式叫旅居养老，就是根据季节到不同的地方去住，夏天去凉快的地方，冬天去温暖的地方。这种方式适合身体好、有一定经济基础的老人，但是要注意安全，不要去太远的地方，要有人陪伴。财务规划到了这个年纪更加重要，你要清楚自己有多少钱，每个月的收入和支出是多少，手里还有多少储备。退休金是主要的收入，要合理安排。假如每个月的退休金是3000块，你就要规划好怎么分配，多少用来日常开销，多少用来医疗储备，多少用来人情往来，多少留着应急，不能这个月花光，下个月没钱了。除了退休金，可能还有其他的收入来源，比如有房子出租的租金，有存款的利息，有子女给的赡养费，这些都要算进来，做一个总的规划。支出方面要分清楚必要的和非必要的，吃饭、吃药、水电费这些是必要的，不能省。买奢侈品、请客吃饭、给孙子买贵重礼物，这些是非必要的，要量力而行。医疗保障是晚年最重要的保障之一。79岁的人身体肯定会有些毛病，医疗费用是个大开销，基本医保是基础，但可能不够。如果经济条件允许，可以补充一些商业保险，但是要注意，商业保险要早买，年纪太大了，很多保险都买不了了。如果已经买不了，那就要预留足够的医疗储备金。常见的慢性病要好好管理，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关节炎，这些老年人常见的病要按时吃药，定期复查，不要大意，小病及时治，不要拖成大病。
建立家庭医生的联系很重要。现在很多社区都有家庭医生服务，可以定期上门检查，有问题及时处理，这比等到病重了再去医院要好得多。紧急情况的应对预案也要有，万一突发疾病，知道该打哪个电话，该去哪个医院。家里要备好急救药品和工具，这些都要提前准备好，不要临时抱佛脚。法律方面的准备也不能忽视，到了这个年纪，要把一些法律问题处理清楚，避免将来给子女添麻烦。遗嘱要早立，内容要清楚，你的财产怎么分配要明确写下来，最好找律师帮忙起草，避免将来子女为了财产闹矛盾。遗嘱不是不吉利，而是对子女负责。财产继承的规划要公平合理，如果有多个子女，尽量公平对待，不要偏心。如果确实要有所侧重，也要说清楚原因，让其他子女理解，同时要注意保护自己的权益。财产可以给子女，但不要全部给出去，要留一部分在自己手里，以防万一。有些老人把所有财产都给了子女，结果子女翻脸不认人，自己晚年凄凉，这种事情不是没有。总之，养老无忧不是靠别人，首先要靠自己。你要有清醒的头脑，有合理的规划，有足够的准备，这样才能真正安享晚年。健康方面，2026年总体不错，但也要注意几个地方。春天的时候要注意预防感冒，早晚温差大，衣服要及时增减，夏天要防暑，不要在大太阳底下待太久。秋天是最好的季节，可以多出去走走，活动活动筋骨。冬天要保暖，特别是关节部位不要受凉。上半年身体会比较好，精神头足，可以多做些活动。下半年可能会感觉稍微疲劳一些，那就多休息，不要勉强自己。财运方面，2026年稳中有升，上半年可能会有一笔意外的收入，可能是利息到账，可能是子女给的孝敬钱，总之会有惊喜。下半年收入比较平稳，但够用，没问题。投资方面，我再强调一次，不要冒险。有人给你介绍什么投资项目，说回报率很高，千万不要信，你就老老实实把钱存银行或者买国债，安全第一。家庭方面，2026年会有不少喜事，可能是孙子考上好学校，可能是子女工作上有进步，可能是家里添新成员。总之好事连连，喜气洋洋。特别要注意的是家庭关系的维护。虽然2026年总体很好，但也要用心经营，不要因为一点小事就生气，要多包容多理解。家和万事兴，这是永恒的真理。社交方面，2026年你的地位会提升，邻居、亲戚、朋友都会更尊重你，有事会来咨询你的意见，这是好事，说明你的智慧被认可了。但是也不要居功自傲，要保持谦虚的态度。可能会有机会参加一些公益活动，或者被邀请去讲讲自己的人生经验。如果身体允许，可以参加，这是发挥余热的好机会，但也要量力而行，不要勉强。每个月的运势有些差别，但总体都不错。正月到3月，万象更新，心情愉快，是安排家庭活动的好时机。4月到6月，天气转暖，适合外出活动，可以跟老朋友聚聚。7月到9月，夏季炎热，要注意防暑，这段时间适合在家休养。10月到12月，秋高气爽，是全年最好的时候，可以安排一些喜庆的事情。最后，我想跟所有1947年出生的朋友说几句话。你们这一代人很不容易，从艰苦的年代走到今天，经历了太多。
现在79岁了，该享福了。2026年是个好年份，福禄寿三星照着你们，要好好珍惜。但是享福不是坐享其成，要继续努力，努力保持健康，努力维护家庭，努力提升自己。虽然老了，但还有很多事情可以做，还有很多价值可以创造。记住我常说的话，人生就像易经里讲的，是不断变化的，没有永远的好，也没有永远的坏。顺境的时候不要得意，逆境的时候不要灰心，保持一颗平常心，顺应自然的规律，这样才能活得自在。到了耄耋之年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不是有多少钱，不是有多大的房子，而是有没有尊严的活着，身体健康，心情愉快，家庭和睦，子孙孝顺，这就是最大的成功。2026年福禄寿三星齐降，这是上天的恩赐，也是你们一辈子积德行善的回报。要感恩，要珍惜，要继续做一个有智慧、有德行的长者。晚年不是人生的终点，而是另一个阶段的开始。这个阶段有它独特的美，就像秋天的落叶，虽然落了，但它的养分回归大地，滋养新的生命。你们的人生经验，你们的智慧，就是家族的养分，要传承下去。我研究国学这么多年，发现老祖宗留下来的智慧，到今天还是适用。易经教我们顺应自然，论语教我们怎么做人，道德经教我们清静无为，这些智慧到了晚年更能体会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在享受天伦之乐的同时，也不要忘了继续学习，读读古书，听听讲座，跟年轻人交流交流，让自己的精神世界更加丰富。人老了，身体会衰退，但精神可以越来越充实。最后，我祝愿所有1947年出生的朋友们，在2026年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记住，福禄寿三星已经在照着你们了，剩下的就看你们自己怎么把握了。孝道的传承从你们做起，你们怎么对待父母，你们的子女就会怎么对待你们。现在你们享受到了子女的孝顺，也要教育孙辈懂得孝道，让这个美德一代代传下去。活到老学到老，这不是句空话。到了79岁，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学，还有很多智慧可以领悟。保持一颗好奇心，保持一颗学习的心，你就永远不会老。2026年是你们晚年幸福的开始，不是结束。好好把握，好好享受，让生命的每一天都活得精彩，活得有价值。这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，谢谢大家。